嗯，嗯，然后另一个兔，哦，哇塞！有点重的那个感觉。深吸气，兔，兔，哎，非常好。哦， Good，然后吸气气，Good，兔，哦，哇塞！ Good，哎嗨嗨，这个笑声哎嗨嗨为什么让我有点不太有安全感呢？那右边，然后头转向一边，Good，哎嗨嗨，记好了啊。你数好了啊，这一锤是40啊，小锤40， 40啊！哦，哇，会有点震的慌。但是没有特别疼，是吧？对，像木匠，有点像骨头大的说法。对，我也觉得打那个钉子。